大家早上，我们时间来到早上6:17，到我们的气象时间，要提醒大家要好好把握今天的好天气，因为从明天开始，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又要变天了。我们先来看到今天的日期，今天是11月5号，星期五。那目前台北市外头21.6度左右，今天的降雨几率只有20%。我们先透过卫星云图来关心一下今天的天气状况。那么今天东北季风是明显的减弱了，所以全台各地其实气温都会慢慢的回升，尤其北部地区今天是有机会来到27、28度左右了，但是中南部地区高温大概就还是维持在27到31度，所以还是有可能到30度以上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日夜温差真的还是蛮大的，因为入夜之后低温大概是在20到23度左右，所以还是要提醒早出晚归的观众朋友，还是记得要穿暖和再出门。接着我们来看到定量降水预报图，看一下今天的降雨范围。那么今天最主要用的风场转吹东南风上来了，所以东半部地区迎风面今天水汽会稍微多一些，都是有机会下起局部的短暂阵雨哦。就提醒大家外出的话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。不过到了入夜之后，可以看到全台各地都是晴朗稳定的好天气，但是从明天开始又要慢慢的变天。我们来看到天气走势图来关心一下哦，这个是中央气象局整理的，就是提醒大家呢，今天天气是回暖，但是要注意哦，礼拜天深夜开始温度是会很明显的下降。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是礼拜五哦，可以看到全台各地今天的高温都是有机会来到27度以上的。那么接下来周休假期到了礼拜六的时候，有一道锋面要通过了，所以温度要开始慢慢的下降了，因为最主要东北季风又再度的增强，红色这一条线呢就是北部地区哦，所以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明天的时候温度又降下来了，而且到了礼拜天降更多，到了礼拜天晚上就要提醒大家，真的会感觉变冷了，因为温度要一路下滑到只剩下大概14、15度左右。所以礼拜一、礼拜二的时候是一波冷气团报道，那这一波是湿冷的，所以北部跟东半部地区会很明显的感觉到又开始下起雨来了。但是到了礼拜三的时候，南部地区也感觉到降温了，所以礼拜三这一波强度会更强，北部的低温是有可能会降到12度。左右，不过这一波它会是干冷的，所以其实虽然很冷，但是呢全台各地都会是晴朗的天气。最后关键字我们要来提醒大家，今天北台湾可以感受到天气很明显的回暖，但是不要被骗哦，明天开始又要降温了。那么北部跟东部地区今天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，中南部地区还是要持续的提醒，日夜温差真的是蛮大的，都会有10度左右，所以早出晚归的观众朋友还是要记得多加一件外套再出门。以上就这节气象资讯，让您出门上班上课穿衣服有参考。